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高校办公，从新手到高手的课程。我们很多同学学习 PPT， 在使用一些功能的时候呢，总会听说这个功能呢是 PPT 2013版本的新功能，这个功能呢是 PPT 2016版本的新功能。后来呢，又一种套餐说还有一种东西呢叫做 Office 365，这么多概念一下子就懵了。于是他又提问：你 Office 365跟 Office 2016跟 Office 2010都有什么区别呢？首先要说明的是 ，Office 呢是一套软件，包含了我们常用的 PPT、Word、Excel 等等。这个呢是随着时代发展一直在更新的，有2003版本、2007版本、2010版本、2013版本、2016版本等等。这些呢都是不同年代的版本，你使用的时候呢购买就可以了。但是问题是，比如说你买了2013版本，一次购买，永久使用。买完之后呢，用了两年都挺好的。这个时候出现了新的版本，2016版本来了。这里面呢有一些特别好用的功能，如果你想用的话，不好意思，你需要再购买这个 Office 2016版本，这个是比较蛋疼的啊。然后随着网络时代的发展呢，微软也推出了新的模式，就是我们说的 Office 365。这个呢依然是我们那些PPT、Word、Excel 这一套软件，不过呢，这个是订阅式的。你买就买一年，哎，或者月费的都可以。然后呢，在你购买的这段时间，你可以随时升级到这个软件的最新版本，哎，保证它每次都是最新的。只要你拥有了 Office 365，你就无需担心自己的 Office 版本的问题，因为只要你一直订阅并且开启更新，你的 Office 将永远是最新的。好了，这就是 Office 365跟 Office 2016、Office 2010的区别。个人用户，我们非常推荐你使用 Office 365，非常的方便。这个呢，也是未来比较流行的软件使用方式，很多软件呢都推出这种模式了。好的，这里是高校办公，从新手到高手的课程，感谢你的收看，咱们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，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